爷，干啥呢？看动我时间了。走走走，炒炸酱，快走。关节水，下面。上次没有学会炒炸酱面的啊，赶紧学习了啊！肉切好，加点水。13香，要把肉先炒熟，放西红柿，提点青菜，放面酱，面酱有点少了。酱炒好了，就等着吃了。好，碗回来了。今天上网课的。哦。爸爸，我们来扶老弟，我们来了。太爷，我们来了。来，开饭，混饭也来了。开火。我挑个火腿肠带黄瓜。怎么样？哇，火腿肠，小盘菜。豆腐样的。别看电视了，快来吃饭。我拿以后要上班做一次。来，都自己搬去，可不会吃的。我往一起放糖还看那地方。肉还有肉。看，光成黄瓜了。你爸昨天给你拿来的泡菜。爷，快来，炸酱面。放点辣子，两勺。王宝，你不吃这肉？心情不好，可不让看电视。你上次不看电视还闹事了，你忘了？今天这个面哦是断节的，就是上一次上咱家拿回来剩的面，所以是断节的。这种代表平常也胖。这泡菜，他不会泡泡菜，要不然这泡菜就面条美得很。有空就看电视，等我回去再收拾它。最后一顿，明天减肥。刚收拾去。吃饭就不能看电视。